你们有没有感觉过爱一个人爱到想要停不能停？生日就应该要有一点特别的，对不对？除了这个歌曲，我觉得我已经给你比一般人更多的祝福了，很多很多，对不对？其他圣所的成员想要这样子都不一定有，对，所以你今天一定要表示一下你的诚意，我们来一起跟洪俊阳合唱好不好？我没有跟他说，他没有准备，我们来唱这首我继续。先来啊！远方无人回应，谁的琴声如此冷静？春风那么冷清，欲望如此透明，看腻了世俗风景。哦，拒绝相信所谓的命运。We are 望天空不甘心，可以吗？我愿潇洒如影，远离你像宿命，大纷扰的城市人群无中掠过森林，爱不该有偏激，让歌一路的飘零，这是场战役，如影一般的眼睛撩乱了那曾经的美丽，翱翔天地展开双翼。洪俊阳，